地铁逃生新版本稀土辐射，你为什么不会打？兄弟们，最近呢，地铁逃生上线一个稀土的最新玩法，其中呢，辐射箱子很多，而且爆率也很高。但是呢，每个人都知道，所以呢，每次进辐射，相信你们也都感觉到了，基本上会有4队左右的人在里面打起来。接着教你们一个稀土辐射最猛的打法，不过呢，收益越高，风险也就越高。虽然说现在新赛季的话才开启几天，不过呢，还是老样子，给各位小伙伴送一套6级2把随机的精致枪械。虽然说你们也看见了，我仓库里面的装备也不多，不过呢，我说出来的话肯定会信守承诺的。接着我们来卡一下，我丢，卡复活点又来到天涯海角了，这运气也是没谁了。等到计时结束，我们先去前面打个 boss， 再进辐射。我靠，活到最后的就是赢家，好吧？哎呦，是个粉光，不用猜，肯定里面有把精致的 S12K 了。最近这把喷子也是热门起来了，毕竟呢，喷满1枪6套直接没，即便是中近距离妹控的秒伤也没有这把喷子高。所以说，各位小伙伴如果遇见喷子的话，尽量给他拉开距离打。接着我们直接进辐射，现在的话，他们肯定各队都在开箱子，突然出现肯定能打他们一个措手不及。我们从大门进的，刚进来人机和附近的箱子都被开了。注意看地图，枪声的话 ，boss 点那边有2个，脸上有1个。那我们先找近点的那个人，他应该是个独狼，不用怕。嗨，我他妈来了！啊，这个围栏上去有人。偷袭，倒一个，倒2个，哪边倒了？主楼附近倒了2个，那他剩余2个队友应该就在 boss 点那边了。我们先来把人头补了，不着急，等一下慢慢摸过去。毕竟稀土辐射肯定不止来1队。这个小伙子什么也没掉，应该辐射区的箱子没有开多久。boss 点那边刚刚正在打架，看能不能滑过去捡几个人头。不是，怎么还有一个人在房顶那边当老六啊？我丢！刚刚幸好没有出去，要不然就和2号一样被打成筛子了。不过我这个位置肯定是被发现了的，看能不能绕一下。谁在帮我？我2号这边还有。我来2号这里。算了，没了，全是吗？没了一个。还有，没有。这样看来应该是没了1队，还剩1队，看能不能加一下他们的过点。我又来了！喂，倒一个，前面对方2个。好家伙，都往他那里轰了一炮，还没反应过来。2号这边有老六。我靠，他这喷子有点离谱。听枪声可以知道，前面是把喷子加妹控。我们先把近点的人解决掉，再过去支援。你真没见过黑社会啊！喂！解决掉近点2个，但是2号和3号都倒了，我们赶紧过去帮忙。烧架，我知道。烧来这点围墙架，来这个围墙架。我靠！3家。救！我丢，兄弟们，这喷子真的是太厉害了！2枪1个满血6套，头甲只掉了一丁点耐久，这里敢相信吗？好家伙！救一下我！哎，又来人！你们先打药，就1个。是我刚刚看见那6只，2号你。1号直接上。丢马很弹，漂亮！救2号！我去，兄弟们，这稀土辐射真的是太惊险了！队友将我救起来，去看了一下我刚刚打倒的那2个人的包，一个粉光，一个红光，掉了2件6级甲，还可以。这里我准备来兑换的时候，突然听见周围又来了脚步。我抢了个敌人包，我操，好神！有脚步，来脚步了！我这有脚步，我靠！这里 ，Watch out！ 我们绕到外围跟他们绕，看能不能解决掉最后1队敌人。这是1个还是2？3个。不给我扔一下东西。来了，在脸上！1号来了，在脸上。Watch out！ 这里下去一个。你们教学一波，看好了。
好家伙，马家枪法讲究的就是一个字马。2号你那边过去了，我这Mark the location。来了，2个，1号你那边2个。不是我真服了，我们1对6套，他们全是老鼠，怎么敢的呀？你看这小伙子在外面实况这么久，进来直接全掉了。是老鼠啊！再我一把我是主播，我是主播。我没包，有没有大包？不是，这7图辐射怎么这么多人呐？打完1队又来1队是吧？刚刚我就看见一个打好状态，跟这队友看能不能绕一下。过来猛！我离你30多米，我离你20。不是，就一5级套，你怕啥呀？直接打！你看这小伙子装备掉了一地，连吃饭的家伙改妹也掉了，这是何必呢？兄弟们，上期视频呢，有小伙伴评论，你打的第一个人就是我，你赔我装备。如果说有幸撞到各位小伙伴在同一局的话，你被我打了之后，你掉的装备我直接赔双倍，好吧？还有网去这位小伙伴说屁话，我邀请他都不带进来的，因为赛季初第3天我就开始送装备了，所以呢装备不太够，必须得找固定队友一起组牌。在这里呢，也是给这位小伙伴说声抱歉，不过呢，赛季中期之后我就可以和你们一起玩了。还有倪一这位网友说是真的送装备，毕竟他送过我2套6级4把金字枪，因为当时是组队马上车送2套6级。各位小伙伴呢也是非常信任我，所以呢我必须真实，好吧？虽然说这一局我们进辐射比较晚，不过呢打的人还是很多的。来看一下最后撤离赚了多少吧。怎么说呢？击败玩家6个，2个6级，1把改妹，1个5级，还行吧。好了，那我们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下期视频再见，886。